今天跟你俩人出来玩会儿。咱你俩不能乱跑，来跟着我。都是法官，都是牙黄的，牙都缺了。俺们干活也搁那边弄那个，你给我一块帮忙，是吧？给我一块帮忙，给我一块帮忙啊！都是法官，就会把手。豆豆，你还能找着路啊？从哪来找？啊，蹦两下子过来了，加油！豆豆迷路了。好了，别打滚啊！这边我们已经清出来一块了。好了。然后，今天的话把这个防杠给他们带上。因为这边的话，把防杠带上之后啊，好遮阳，太热了。不遮阳的话，小家伙搁这玩玩也不行，也挨晒。所以，先弄这一块，弄一块的话。把里边小家伙那些有皮肤病的小狗狗先带出来之后给它们放在这个位置，之后看看效果。如果要是效果好的话呢，我们再继续弄，把这边都弄了之后，把里边小的毛孩子有皮肤病的都带出来，或者是感冒咳嗽的带出来之后放在这个地方给它们架起来，就跟我们那边隔离的狗狗一样。然后看看，先弄在一块看看，如果效果好的话呢，那都带出来，这样的话小家伙们就恢复好了之后我们再带进去也行，或者是让他们在这边去养，然后后边慢慢的让他们在这边去玩也可以。今天的话就把这一块给他们弄之后支上那个遮阳网，拉上遮阳网看看，再去切防杠也正好，我们的那个切割机也拿来了之后把这个防杠切了，太长了。小金宝，你这啥样？你搁这来疯了啊？可出来了吧？是吧？哎，我这干活了，你来给我帮倒忙了？哼，跟你俩人管，别来捣乱，去上屋来2位呀！切了哈，切。这头咱用网子，这不直接刮破了？是的。我找咱正好那个电焊机的话又借来了，然后用电焊的话给点一个那么长的像防杠搁这接着，省得底破，行吧？行。我再去找点儿去，咱那边还有一根，然后再去接带4根，是吧？是的。小金宝。都搁那拿屋里头凉了。好了，你搁外头也转悠一会儿了啊！我这得干活，阿峰哥得去干活，用电焊，别回来打进去再起火。太烫着你了，你们上屋里头玩一玩，行吧？行吧，小金宝，好。那边的忙差不多了，咱们今天穿着防护服跟树一块搁这边看看。这家伙的话，见着还行，照着还不能。大叔哥给你们打扫卫生了啊！
这家伙粮食没吃了，玉米面的话还剩了不少。玉米面还剩了，正好的玉米面不吃，状态不是特别好，慢慢来吧。这个小家伙咳嗽的很紧，他比所有隔离的小家伙咳嗽的都紧。也吃饭的话也不是特别能吃，粮食这里边还剩不少。然后小家伙的话状态还得打针。今天这个小柯基的话状态好很多，然后粮食的话也整个都吃了了，水的话也喝完了。之前的话状态不是特别好，现在经过这长时间的治疗，小家伙的话恢复了一些，但是还得继续治，继续的去观察。这个毛孩子他的皮肤病已经好了，但是这个咳嗽的话还有，还有。今天的话吃饭还不错，状态的话也还行，吃了不少。这个比较皮，精神状态很好，相对于其他狗狗来说的话，状态好很多。站盆里了，小家伙们就喜欢站盆里面。好了哈，给你们消完毒了，也该给你们打针了，大头哥给你们配针了啊，配完针了一会儿打。这两个小家伙状态还不错，这两个还行，不怎么咳嗽，主要是这个小黑狗咳嗽的特别紧。然后花斑狗的话状态还不错，就是有点睡觉，精神状态一般。这个狗狗今天不太愿意吃，就是我们前面这个小家伙有点不太愿意吃。然后前2天的话状态还不错，然后今天的食欲不是特别好，回头打完针再看。先给小黑狗打吧，小黑狗最严重，咳嗽的最紧。没事啊，给打针，你不打针能好吗？这不是头一次打了，每天都打。好了，你打针它吃吃。这小狗状态还不错，是吧？这花狗皮肤病我看好了，是吧？这几天喷月，小家伙皮肤病已经好了，后边的话也已经在恢复了。然后慢慢来吧，整体状态还不错。做检测的话，我看还是2道杠，还得再治疗，还得再治，不治还不管。这5个小家伙从确诊到现在，其实也都是2天一做检测，2天一做，但是还是2个杠。反正再继续治疗吧。什么时候再检测的时候，到时候不显示了，那最好还显示1个杠，都证明都好了，是吧？只能这样子，没招了。今天的话，我们来接史努比小家伙了，然后陈院长联系我们说，史努比小家伙恢复好了，现在也能出院了。然后我们今天过来把他接回小院。是能出院了，能带回家了。回去之后还得接着戴头套，因为小家伙褪完毛了之后，老是舔自己身体。然后我们今天给拿了新衣服来，回来先把新衣服给换上，小家伙还得穿衣服。啥呀？也不那个。穿睡衣似的，瘦了。小样。史努比。回去得好好给他弄，好好给补，可这点不好好吃。这来溜溜吧。生头皮闻味的，精神状态倒是挺好的哈。是比上回来的时候精神状态好太多了。小样。走吧，再溜溜行吗？溜溜吧。趁着不下雨，这几天有雨。
不知道要上哪去。哪都好骑。老想来找我。哎，还有样，衣服穿完之后，嘿嘿，变样了都。史努比，你看人家啥样？可不许挑食的哈，回去之后就长回来了。在这边吧，反正也给他肉吃，他光吃肉，他光挑，主要还是生病的原因。你要不生病的话，那家伙挺胖乎的，是不是啊？这一生病了就不行了，不愿意那个，特别是刚开始来的那几天，也不愿意吃啊，精神状态也不好，再加上输液，小家伙也老尿。慢慢来吧。这都能回家了。史努比，你要是什么时候能像这个衣服那么胖乎啊？我能嘚瑟。吃这个就胖多了。来了就朝粮食那来抖，你看。史努比都迫不及待的想吃了的。一会儿放你出来，先给你煮肉，要不然的话你连锅你都能踹翻。啊，史努比，这小笼子是你吹的吧？啊，小笼子是你吹的吧？史努比，这小笼子是你吹的吧？搁人家医院给人笼子都吹毁了，人家给我说了，我都看到了，热好了。活动能牵出来，是他干的事儿，他精力太好了，我的。煮了吧，煮了一会儿把史努比放出来，让他上那屋玩去，不让他搁这转悠，要不然他净踢锅。行。气死了，多想吃肉。对，把粮食也吃了啊，你这才是好宝宝。大寿哥给你端肉汤来了，喝汤呀，这啥子？说把肉汤。吃把史努比啊，肉汤也喝了，这样的话你才能恢复营养，知道吧？才能长胖，你不能光吃肉，这粮食也得吃。对，好狗狗。先生，给我们算一下这些个我们的手术费用，还有这个小家伙住院。史努比的住院上面给的有我们，我记得那时候好像还欠5000，很多，然后这又加上这几天的住院，一共的花费用是1660，1660，对1660，那个是6600，对，行，小家伙的话我们能带回去了，可以了，回过来还可以，但是他身上是有皮肤病的，他老是想挠或者咬自己，
啊，我看了，它有点像挠。对，头套啥的话，要不因为它多戴两片。还给它戴头套摘有。对，就这种样。行，行。那其他的还有什么要特别注意的吗？其他没啥，其他没啥问题。其他没有什对么问，题。你看手机那个位置也没有再次的复返。啊，就不考虑说做造口啥的。行，行，好了，这样。说，这手机里边还有多少钱？没有了，刚才凑一共还有800块钱都给结医疗费了，然后手里再没钱了。哦，给了800，还有5800，将近6000块钱还没给呢。然后我也给陈院长说了，说的有多少钱先给他多少，让他麻烦再等一等，等我们再想想办法再给他吧。只能这样子了。我手里边没有，我手里边都给你转过来了，反正。行吧，反正给说一声，说先钱都没找，回头的话我再想办法，行吗？行。回头我先想办法，看看能先给你点，给你点，你手里边的正好也有点，行吗？没事，回来有点就先赶紧再给你结医药费了再。行。走吧，小家伙在那边等着嘞。走了，你知道价吗？那不等啊，瞅我干啥？累了，是不是累了？哎呀，你这是就地一趴，啊，找地方你就趴下了，这凉快是吧？对不不，你什么时候能变成大胖子？
可大了。戴上眼镜。睡觉都自带这个叫什么来？眼罩。对，自带眼罩。晒太阳都能飞起来吧？胖胖倒得可快了，不牵绳子要疯了。坐下，坐下。胖我爱吃，我倒不下去。我懒，好不愿意动。也愿蹦。坐下，对，坐。坐的老师。坐，等会儿。嘿。他自己找两人了吧？胖胖。走，胖胖。开心吗，胖胖？哼，笑眯眯的。胖胖回来给你单独关心吧。你这个自从隔离完了之后，到小院里边发现你不长肉了。回来想办法给你单独关，给他增加营养。胖胖也可亲，回头让你跟雪宝一块住，雪宝也能吃，然后让雪宝给你带营养，给你一块长胖胖的。雪宝都胖的给猪一样。胖胖过来，这边凉快。胖胖，小家伙来小院2个月了吧？差不多吧。差不多。2、3个月了快。小家伙，当时也是做繁殖的，对吧？我记得是他的那个前主人的话，就是让那个小家伙一下狗狗，下了好像有5、6窝了吧，反正是下过不少。然后我们给带到小院的时候，它是后边那个肿瘤，肿瘤，后边4个乳房的话全部都是肿瘤，然后可大了，那时候觉得你还是得带到医院去看一看，就把小家伙带到医院了。带到医院之后给他做的切除，本来想着只切除2个的，但是人家医生说了，要切的话整个4个都得切，所以就把小家伙后边这4个全部都给他切了，全部都给他切了。切完之后缝合，整个伤口很大，他在医院住的话，住了半个多月，14天到15天才出院。然后就来到小院了，到小院隔离了几天之后，就进屋里头跟其他小家伙搁一块了，很粘人，一开门的话都出来找我们玩。然后性格的话是很好，没给狗狗打过架，是吧？是的。现在是给可乐他们有。现在年纪应该有点大了。年纪大了，他这个就是当时问那个陈院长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就是年纪大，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基因紊乱，然后导致的。现在给切除完了，绝育也给做完了，一绝后患。